谈音说乐，大家好，我是老游。在最近热播的电视剧《繁花》的老歌插曲中，有一首跟其他歌曲不同的作品，那就是《爱拼才会赢》。一时失志，不免怨叹。这是一首非常经典的闽南语歌曲，在我的印象中，这首歌好像应该是台语歌曲中最流行的、影响最大的一首。不知道当年这首歌曲在港台地区流行到什么程度，在大陆90年代应该说是一首妇孺皆知的名曲。当时这么一首闽南语的歌曲为什么会在大陆造成那么大的影响？这背后跟当时的时代背景又有什么关系？我们简单的来剖析一下啊。从繁花的剧情中可以看出，这首歌在当时确实很火因为在 KTV 里面几乎人人都能吼上几句。我到现在都还能唱。一时失志不免怨叹，一时落魄不免胆寒，哪能失去希望，每日醉茫茫，莫问莫提青青稻草人。虽然唱的不准吧，但是呢，能唱就是像我们这样没有任何闽南语基础的非闽南语地区听众都能熟练的完整的唱下这首歌，可想而知当时这首歌的火爆程度非同一般。这首歌的原唱是叶启田，这是台湾非常著名的宝岛歌王。那么台语歌曲为什么在80年代末甚至90年代在大陆那么火爆呢？这个呢就跟当时的时代背景有关在台湾台语歌曲很长一段时间命运也是非常坎坷的。从1949年到1987年，因为政治的原因，台语歌曲的创作受到很大的压制，歌词审查非常严格。直到1987年台湾社会放开之后，台语歌曲的发展才开始获得自由的空间，创作人积压了30多年的创作激情终于可以释放了，台语歌曲也因此迎来了一个新时期。而这首《爱拼才会赢》就是这批新台语歌曲中的一首重要代表作。这首歌的词曲作者是台湾词曲作家陈百潭，最初发行于1988年，原唱是叶启田，翻唱版本不计其数。当时这首歌创作出来之后跟一批其他的歌曲被送到了唱片公司当时叶启田所在的公司叫吉马唱片，公司就让叶启田自己选说选你自己想唱的歌曲。而当时正值台湾刚解严不久，文化上的很多限制也被解除了，所以叶启田呢就想，我能不能改一改之前闽南语的那种颓唐的悲苦的曲风因为在大家的印象中之前的闽南语歌曲基本上都是一些带大哭腔的悲苦情仇的这样的风格。于是叶启田就选中了这首《爱拼才会赢》结果歌曲一经出版，因为歌词具有励志性，旋律又非常的上口，节奏轻快，这个呢正好跟当时台湾为发展经济而打拼的这个时代背景不谋而合，所以深受大众喜爱。其中最后一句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假爱扬，这句歌词就成了很多人的励志名言。有独特的语言特征在音乐上节奏又非常的轻快旋律呢很多都很好听，而且更重要的是它适合跳舞节奏轻快适合跳舞。当时舞厅里不是盛行交谊舞吗？台语歌曲很适合跳舞什么快思慢思节奏都很适合。所以当时以这首爱拼才会赢为代表的闽南语歌曲就开始成为华语歌坛又一道非常亮丽的风景。从而使华语歌坛也基本形成以国语、粤语、闽南语这三大语系为主的歌坛局面。